整件事情不是你到底是谁，很快两个月答案就揭晓了。当时呢，台北市警方就抓到一个帮派分子，这个人涉及杀人，然后抓到他，而且这个帮派分子很妙，他落网的时候他自己讲说：“啊，你们拍到那什么余冠华，那不是余冠华，是我啦。”哦，哎呦哎，他说，因为他跟余冠华长得很像，侧面其实看起来很像啊。哇，但是呢，这位黄先生还开玩笑的说：“啊，好家在，那天我是带我老婆去饭店，不是带妹哈，要不然就不得了，案子是不是就破了？”嗯，五个月之后呢，《苹果日报》这一次拍到真的了，余冠华带着妹去开房间，然后在板桥的一个汽车旅馆，然后很妙的是，他拍的过程是。